谢。双手借给我打拍子好不好？1、2、3、Go！ 后面的朋友，热情伫倒位，掌声伫倒位，今年就有满满的福气哦。大声愈大声，今年福气愈大。有影吼，这首歌曲是我的创作歌曲，叫做《家头下尾》，送予咱所有天平的朋友。